帮梦中就是讲我迄家叙述讲我的死老爸，落选佫无钱，我有答应要甲咱万宁公所起庙，伊就遐梦着。他是前屏东县议员张荣志，跟黄小姐素昧平生，怎么会入他的梦说要盖庙，未免离奇。当等到台北的时阵，伊就一直咧想这个代志，耿耿于怀。有的人是讲梦中伊就放袂记哩但伊耿耿于怀，伊的苦果内底一直搜寻海边跟庙。就出现了那个张议员在受访。哇就是这一段新闻画面，这个场景，这名男子怎么跟那一夜的梦境高度吻合？